众排队等着打疫苗，但现行规范两剂都得是同一厂牌。但在台中南屯快打站，一位70岁老翁接种 AZ 疫苗后又去打莫德纳，隔天到洗肾中心发烧不舒服才被发现，前后有5个人闯关混打。原来是因为快打站健保卡无法插卡连上系统，才没有办法掌握注射记录。卫生局在上周发现有混打状况之后呢，便这个紧急来采购这个读卡机的相关设备。长辈圈疯传叫战守则，说只要隐藏接种黄卡，再把健保卡上的接种贴纸撕掉，跑到没有连线健保卡的快打站就能混打疫苗。连在快打站都有民众把贴在健保卡上的贴纸撕下丢弃，但动机是什么不得而知。这几天也都有一些闯关的民众。同样是大型接种站的台北花博，插上健保卡也连不到资料，一时还差点被骗。我们有发现说他的那个健保卡有把那个贴纸抠掉的痕迹，都发现说，他已经有施打过的疫苗，那就会请他说你要离开，就不能够再打。现在花博快打站改用手输入身份证的方式连接 CDC 系统，如果你没打疫苗，系统显示查无资料，但如果你打过，统统显示在页面中，想骗也骗不了。而在开业诊所插卡连上健保署系统，确实看不到患者是否打过疫苗，但医师也会再利用 CDC 的 NIRS 系统一查就很清楚。现在打的大部分都16、15岁到68岁，就是这样这个区间的。那如果不是这个区间的民众，为什么他现在才打？防止患者混打疫苗出现未知状况，医师快打站各有妙招。台北市疫情到底什么时候可以控制呢？台北市最大的问题就是防疫，那问题是不在于疫苗不够的问题。我们也发现台北市剩下的疫苗也很多啊，那你的最大的问题是疫情无法去控制，怎么会是这样子呢？来，我连线给基层医疗协会的理事长林奕然，林理事长哈，来，林医师，我想请教哈。台北市呢，今天公布了2个确诊足迹，3天内逛遍了内湖的Costco 跟 IKEA 哈。那我不太了解的是说，这个足迹的公布，这两个人是空降到 IKEA 吗？这两个人是讲空降到这个吗 ？Costco 吗？他没有其他的足迹吗？甚至3个 Delta 病毒听说也入侵到台北市的。另外一个消息是我今天才看到说信义计划区啊，信义计划区还有一个市场说封闭到今天，这是信义区的永利市场。哎，奇怪了，我只知道前几天有虎林专案，信义计划区一个永春市场，现在说信义计划区的永利市场说呢，这里头的摊商已经封摊到今天，换句话说已经封摊好多天了。如果是一个确诊的话，为什么封摊这么多天？那一个确诊的话，它的足迹又是什么呢？我们真的很担心呢。台北市，你到底是怎么做疫调、怎么做足迹的？来，林医师，你的观察是什么？林医师，我看觉得这个疫调真的是非常简陋。一个人不可能说突然间跑到一个医院，或者是跑到一个什么 Costco 去，那中间都没有经过一些路程，而且24小时里面。只有在2个时段跑到一个 Costco 去，那根本是不可能的事情。那中间他要经过什么？他有没有搭乘交通捷运系统，或者是自己开车的？啊，中间又经过哪里？啊，从 IKEA 离开之后又到哪里去？对这个医调呢，看起来真的是非常简陋的哈。我们常说呢，这个台北市政府常讲说它是精简医调，其实真的做的非常简陋的一个疫调了哈，这些疫调真的没有办法说服人家说他真的有在认真做疫调了哈。那市场所以会关闭那么久，一定有一些群聚感染陆续在发生，所以市场才不可能马上就开放嘛。之前淮南市场，你看3天不就清洗消毒以后就开放了吗？那市场为什么不开？一定是有陆续一直在发生感染。所谓的第一名就是倒数第一名，你看现在呢，所有的县市呢几乎都在改善之中，只有台北市呢消毒数一尊，现在是最多人的。对，我是觉得台北市应该要好好去做一些疫调来去管制的一个动作呢，这样呢台湾才能够从3级警戒呢降到2级的啊。虽然现在有微解封，但是微解封事实上呢这个程度呢，并不是大家所期待的，大家所期待的事实上是恢复到2级，甚至会的话恢复到1级那是更好了哈。
不过现在的微解封呢，事实上是真的是，啊，我觉得很多人还是不太满意的啊。但是又是因为台北市、新北市甚至桃园这边的疫情还没有办法完整的控制，所以全国的县市都要膨胀嘛。所以我觉得我们应该是要敦促了，当然也这个敦促说在我们敦促不了这个台北市，台北市现在是几乎是独立的了。那我们应该是要给台北市一个压力，希望台北市呢赶快把这个感染管制做得好一点，把医疗做得确实一点，让台北市呢这个案例呢最好的是那不是家里，不是变成零，至少要变成更难，越来越少嘛。现在几乎都在实力上下，是真的是不符合大家期待。对，我相信林医师点出是个非常关键性的问题哈，台湾大家都期待7月26号即将要解封嘛哈，非常谢谢林依然林医师跟我们进行连线哈，在百忙当中抽空时间，我们都期待7月26号赶快解封，也认为可能性非常高。可是现在上恐怖上烦恼都是台北市啊哈，你如果摊开在过去这一段时间，台北市几乎占了大宗，甚至超越了新北，变成第一名的确诊人数。那如果把时间纵轴拉开的话，过去的两个礼拜，几乎75%到85%的比例，通通是在双北，在最后这一个礼拜又集中在台北市。尤其是过去几个案例里头，我说你是 IKEA 跟 Costco 在内湖这两家一中一有确诊之后就关了，对于商家来讲损失有多大？那问题是，这两个人，你公布他的足迹吗？他确诊之前没有拍拍照吗？他只去这两家吗？包括了就是说永利市场的部分，在今天15396是永利市场的无症状的确诊的摊商，那因为他跟另外一个确诊者呢，曾经在华南市场批发，那这个确诊之后呢，市政府他做了疫调框列安排隔离，我们才知道说哦，永利市场现在的摊商今天告诉我们说，摊商全数都封摊了，从7月11号完成清销，市场的摊贩停业到今天。这个消息我今天才知道了，原来永利市场他们封摊也封很久，也清销清很久了。如果是只有一个确诊的话，那么做这么大一个动作，我们想问封摊的背后疫调跟足迹都做了吗？来，罗医师怎么看？对，我觉得这实在是很恐怖的事情，就是说我们到今天才知道这样子的讯息，那中间当初这段时间当中发生了什么事情，真的都没有人晓得。我记得我6月中的时候参加贵节目的时候，我那时候华人市场还刚爆，我还记得一天才22个，然后后来就那个数字就不断增加。我那时候就跟大家说了一件事情，就是说我不太相信我们有华南，我们有士林的护理之家，我们有北艺，我们又有北农，怎么可能会有一件事情就是在一次发生，就是一大堆的点，然后都没有零星的小点，现在小点全部都跑出来了，一个一个，还会不会有未来的小点？我觉得都很有可能。其实这件事情其实就在暗示的说，台北市政府的精准疫调真的还要再更确实一点，我觉得才会比较好哈。那另外一点的就是说我们看他们所公布的话，就像主持人所说 ，Costco 一个好，然后 IKEA。他是怎样到那个地方？他的家人呢，有没有有可能也会做怎么样子的一个框列？那像目前这些讯息，大家都没有公布，这个让我想到当初我们在节目当中讨论屏东的案例的时候，大家都每个人前面都有一个手板，里面有非常详细的一个连接图。那请问台北市的连接图在哪边？我另外还有点非常不满，就是说台北市政府到现在目前都一直不愿意公布他们每一天有多少案例的未明感染源人数，因为未明感染源数其实非常重要，它涉及我们是不是能够三级解封降为二级一个重要的因素。criteria 就是你必须一周当中要有3起以上大型的群聚以下，第二个条件就是每日至少要10例以下的一个不明感染源。我们根本就没有任何的讯息，台北市不跟我们说，新北市都每一天大家都在公布，那台北市做了什么？台北市不断的自产，还外销到新北市，这让我真的觉得以身为台北市民为耻。台北市这样的疫调方式来，谢医师你自己怎么看呢？真的是让人家很担心，尤其是面临到未来要解封的关键是放在台北市，有可能会不会因此继续会绑住台湾来？谢医师。
我想的确我们现在如果有在听记者会，可能我们刚才卢医师所讲的这些讯息，我们的确会期望也能够有相关的资讯啊，不过这部分的资讯我们是比较少听到，那也希望说这个尤其是在解封前，我们大家都很希望能够把这个，虽然我们说清零这件事情，可能对于新冠病毒来讲，可能已经是不见得能够存在了哈。不过我们也是希望说疫情能够控制到一个相当的程度，那我们台湾的这个，各方面的这个解禁能够让大家可以稍微比较恢复一点正常的生活方式。那不过我想这边也提醒一下，就是，就算我们接下来能够到达可以开放的程度哈，那各县市的个案数也少到一个程度的话，不过大家还是要持续的提高警觉，因为在过去很多国家的经验，当某个地区达到清零，认为可以开放，当人民自以为觉得已经安全了，可以恢复完全恢复正常生活的时候，往往也是下一波疫情又准备要开始的时候。所以我想，这个让大那个逐步的解禁，让大家逐步可以恢复正常生活，但是大家也要继续保持一个好的防疫新生活，来达到一个疫情的一个新常态。是，来这个所秀出瑞尔大哥台北市的确诊个案的公共场域的活动史哈，这是台北市政府所公布的7月10号、7月11号、7月12号哈，看起来这是公布的这个叫做好事多 IKEA 内湖，但是真的他们公布这两个确诊案例，好像还有什么7月6号到7月7号机车行万华区广州街好这个时段，然后7月6号到7月8号在全联的西门亭区，你觉得这样疫调够吗？这个真的就是他的足迹吗？这一回可不可以相信呢？那你怎么看？台北市政府啊，用我记得啊，那么台北市政府呢，在面对外界的质疑的时候呢，可以用很大的心力去拍了一个影片，影片的内容里面有个主角还在场，叫做张宇韶啊。那为什么呢？去那边解释，哎呀，基层的卫生局卫生所的人员呐、啊，是多么辛苦的做疫调，每天打电话打到喉咙都这个沙哑，都发炎呐 啊等等啊，花了那么多的心血去，没有人在批评或者是质疑基层没有好好做。台湾做疫调，从去年由武汉肺炎病毒一直开始到今年的，不管是英国变种病毒啊，还是这个所谓的这个 Delta 病毒啊，那么印度变种病毒啊，我们都没有去质疑基层，包括卫生人员跟警政人员啊，他们辛劳。我们现在质疑的是，你身为一个地方首长的政治人物，你的态度是什么？那么事实上呢，在某种程度上面，柯文哲今天呢、啊，那么在某一个这个杂志上面呢，也发表了他的相关的言论，是说在确诊人数很多的时候做疫调，那、啊、那个是一场灾难啊，那一场什么什么讲一大堆，意思就是说，因为确诊的人数太多了，疫调会天下大乱的地方、啊。那我问你啊，那当确诊者的人数下降了以后，柯文哲不是说要做精准疫调吗？你的精准疫调是啊，今天当然公布，包括好事多、内湖店、IKEA， 地下街有三人确诊、欸，对，还有包括全联呐、啊，哈，全联啊相关的那个了。我举个最简单例子好了，另外一位确诊者他的疫调。7月6号、7号、8号，每天1点到晚上11点半，在全联的西门町店。哦，你能不能告诉我，为什么三天？真的耶？为什么他一整天？是连续三天的一整天都在这个地方？请问你他是工作人员吗？请问你他是哪一家店？你的疫调这样子才有意义，不是吗？嗯，请问你为什么要做疫调？我当然不是像台北市政府讲的说，疫调不是去窥探人家的这个秘密啊，不是啊，没有人要窥探他们的秘密啊，他们不是名人啊，窥探他秘密干什么？疫调的目的最大目的是让你我都知道，我们可能去过那个地方，接触过确诊的人，我可能会有被感染的风险嘛，这才是疫调的意义嘛。各位，精准疫调不是精简疫调。什么叫精简疫调？小俊还记得吗？嘉兴公园9个小时。我借问一下，你这九个小时的停车场啊，到底这个疫调是什么意思啊？我这九个小时的这个确诊者的车就停在这边，然后呢，他就在车子里面这样休息9个小时吗？你要让人家知道他的车停在这个地方，他在干什么？他在这个公园的附近或者怎么样干什么、嗯？为什么？因为那才是重点，我会遇到他，他的车子停在那个地方，我不会去碰车子嘛，对不对？我会遇到他，才会有接触传染的可能性。才会有可能不小心有飞沫传染的可能性嘛？这样的医疗才有意义啊！你不要忘记他们的精准医疗准到什么程度？华南市场，
他告诉你的公共 场域活动，华南市场。会威，我说我们在华南市场，华南市场重点是他除了华南市场之外，他有没有去吃饭，有没有去搭乘任何的交通工具，有没有去背过你羊，我们冲向那个意调比写一个华南市场更有重要嘛？是，你要我要的精准意调是那样嘛？我昨天到今天又听到一个让我压人失笑，我个人真的认为我的智商不会太高的原因，没办法超过 A157 呀、啊。除了精准意调之外，还出现精准快筛是吧？那还要不要来个精准接种？我不知道怎么精准快筛。哎，各位，你们如果聪明一点，告诉我怎么精准快筛？没有筛怎么知道？就是说，如果你要真的要筛的话，不是这一区、这一区、这一区都要筛吗？难道像柯文哲一样，府林街每个里限400人，我从这个几千人里面抓400人，这个里哦就够了，这叫精准快筛，是这个意思吗？不要再跟我讲一道的乱七八糟的什么自己发明什么打狗政策了，又不打狗棒，我还丐帮嘞。然后呢，发明一大堆乱七八糟什么？小军，你知道今天是什么日子？今天是柯文哲说，就算没有疫苗，对，今天台北市要清零的日子。是今天哦，就今天哦，真的哎、哦欸，那可来来来来，你这个很勇敢，对不对？还有几个小时，来，我先听听看好不好？来，瑞大哥提醒我们了，应该是好像6月16号的防疫记者会，他所讲，来，柯文哲做出这个承诺，真的像瑞德大哥所讲的 ，deadline 在今天吗？来听听这个大现场。就我专业的概念，你知道，如果我们台北是从现在起，大概每一个礼拜哈会降一半嘛，所以很快的。它就降到数量相当低了，到最后很少的时候，你知道哦，一般用那个疫调哈，精准疫调去追杀呢，应该是，我觉得就算没有疫苗，你知道哈，再给我们一个月的时间应该够了，台北要清零是做得到。来，瑞尔大哥，这个就是你所讲的，哎，他的确当时是这么说的，没有错啊，他一个月前就这样说啊，还有几个小时啊，有吗？台北市有清零吗？今天是这两个月以来台湾进入三级警戒以来确诊人数最低的一天吧，14例里面9例是台北啊。柯文哲市长，你应该觉得很羞耻。刚刚我听到一位这个等于说听得很难过，说以身为台北市民为耻啊。我告诉你，台北市民从以前到现在，为什么被人家称为天龙国，就是有一种生活上或者是职业上，其实讲白了总是会觉得比较优越感。在中南部很多地方听到台北人台北来，也会觉得好像有一点跟人家不一样。什么时候自有台北市以来，台北市是被人家列为是瘟神，是最看不起的时候，还希望你不要来。那么最后做一个总结了，你知道吗？全台湾20几个县市打疫苗打得最熊丁金呢，就是高雄市长陈其迈。陈其迈为了要那个凤山的大楼啊，那么因为有人确诊，所以呢把所有人全部招回来，然后紧急塞，然后让他们防疫旅馆了。最后防疫旅馆的钱他全部出之外呢，最后终于大家14天过后，这些阴性的人全部回家了。但是也因为这样，这栋大楼有2层楼5个人确诊，如果他不这样做，鬼龙体啊！屏东县长这个潘孟安也是一样 ，Delta 17例。如果今天屏东县的 Delta 事件发生在台北市，我跟你讲，你还在想什么解什么什么微解封，还在想什么可以清零，还在想什么我们要降2级，台北市变4级啦，你知道吗？另外的一个部分就是说得很讽刺啦，刚刚不是讲说，哎呦，怎么有个菜市场封那么多天，对不对？对。他为什么不早在一个多月以前听我们的建言，听我们的建议不就好了？是。菜市啊，菜市场北农。为什么不听大家的谏言？你157，你卡巧，你什么代志拢知影？规个台北你不干呢？一两个月以前，如果你北农肯分仓分流隔离，然后呢做所有的防护，包括你的口罩、面罩、手套，然后呢拉封锁线、拉相关的这个等距线，然后呢你全部都这样做，你快筛加上 PCR 完了以后阴性打疫苗，你全部都这样做。北农一例的时候是5月，华南市长一例的时候是5月。你知道吗？你还可以大言不惭，他昨天竟然可以大言不惭的说，根据他逻辑性的这个打法啊，这个等于说北农跟这个华南可以写入教科书，是可以写入教科书。不过要写，是因为台北市长柯文哲的无能，所以本来各一例就马上可以衰减压下去的事情，不过200多例之后呢，今嘛此起彼落，接菜接嘛，无限嘛，到处都有，过于不及。之前公布的是。不有够简单到无以复加，没办法接受的精简意调，
然后现在呢，噼噼啪啦的到处赶快，现在都有一个灰心，马上砰的，整个消防队拉了好几个消防队全部去那边，像惊弓之鸟，头痛医头，脚痛医脚啊！现在全台湾连陈其迈这么丁金，这么不好意思啊，哦，用这个形容我的这个兄弟，这么机车的人，人家今天都讲高雄14天零确诊，嗯，嘉陵全国各地大部分的地区已经嘉陵已经到了准备解封的时候，现在全国都要看双北的脸色，是拜托你台北市长柯文哲，尤其是你，因为你的案例跟你所讲的那个什么歼灭政策，什么热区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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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回堵，什么冷区歼灭，都完全没有关系。你是全国最多的案例，而且里面还有一堆是查不出案例的人嘛。是，哎，麻烦你用你，与其你跟你的单位一天到晚在弄政治话语，在骂政治人物，在骂中央，在骂民进党，把这些精力全部不要再骂名嘴，不要再骂政论节目，全部用来防疫。哎，搞不好台北市有一天就真的嘉陵了。好，来分别请教叶元之还有两位医师。好，来叶元之，你看一下，柯文哲是不是应该向新北市长侯友宜学习一下？这个是本土案例，好，本土案例。然后呢，蓝色的部分是台北，台北在最近的10天几乎他的确诊案例都是第一名。那绿色的部分当然拍谁哈，要居蛮长时间的第一名也算是新北，在前段的时间。但是新北呢，他慢慢的从个位数之后，现在几乎是两例哈。那另外一个颜色我们看到橘色的部分呢是境外，这是我们特别值得注意的，尤其是在印尼会不会变成另外一个印度？他今天的确诊案例有54000例，那我们的境外移入呢，在昨天有暴增到10例的同时，今天有4例。印尼这个地方，日本已经有包机把大批的日本人接回来了，那么台商在印尼那边也为数不少，所以如果印尼包机即将7月26号台商要包回台湾，请问一下我们做好准备了吗？印尼的疫情很显然已经是失控了，印尼的一个状况，所以境外移入这个个案呢，橘色的这个线可能要特别注意，昨天的境外已经有10例的哈。另外我们看到绿色的部分，绿色部分是新北，台中在紫色的部分，台中我说它防疫做得还不错，好，你看到1111甚至有0的情形，它的确诊案例是非常非常少的。所以如果说在这个看板里头出现说我不打疫苗，我40岁我要疫苗，我没有打疫苗，我倒全家倒，这样的人呢，我觉得是陈柏伟要主动，包括台中市政府主动去了解这样的人，赶快让他施打疫苗。因为我们看到台中在过去这段时间他的防疫状况是相当不错的哈。基隆的部分，基隆部分是灰色，其实基隆也守得很不错。等一下呢，包括了这个罗医师也要帮我们解释，南韩除了在印尼之外，南韩连续九天他的确诊案例呢，从原来的800-700暴增到每天都上千，在5100多个人口当中，而且这个趋势似乎有往上攀升。这是韩国连续9天每天的确诊案例已经破千了哈。那我们刚刚说日本在我们先进国家，日本第三批赠送疫苗给我们，累计到现在344万剂，日本自己的疫情状况也面临的另外一个危机。你看到这是在7月13号，从日确诊1511例当中飙到2396例，今天来到3211例，1260万人口的日本也面临到另外一波的挑战，是不是都是变种病毒？这个是亚洲可能沦为另外一个重灾区哦。从这个数字里头，我们发现，其实它从7月初呢，大概两亿人口的印尼，几乎都是以24000、25000、27000、29000、31000。31000是出现在哪里？大约是在7月7号，今天不过是7月15号，大约是一个礼拜之前，它已经站上了30000了。34000、38000，你看到今天竟然从这三天里头又往上飙，飙到今天呢54517，今天的确诊案例已经有54000了。专家说，印尼未来的发展会变成日确诊多少？40000。所以这是印尼的状况。那等一下，当然谢医师会告诉我们，因为以色列的情形，以色列最近稍微有点缓和。美国如果不好好的去面临解封之后的防疫政策的话，有人说
它现在暴增的状况都是没有打疫苗的。那 Delta 病毒所侵袭的也有打了疫苗重的。我们都说你打了疫苗之后是防止变重症，但是你可能还是会确诊。美国现在的人数里头，你看到它本来从高峰48000慢慢的骤降，其实它的疫情从这个趋势看起来不是非常稳定。我不知道跟他们忽而戴口罩忽而不戴口罩，不知道有没有实际相关，但是它的疫剂的覆盖率相对是相当的不错的。可是最近呢也往上攀升了，从35000的确诊案例，这大约不过是三天前24000-31000，这个美国的状况看起来令人害怕，会不会步入像是英国下一个英国的后尘？你看英国在7月2号从6000多万的人口里头，27000-26000，它的确诊呢一直在20000跟30000之间。但是值得注意的是，开始有上升的趋势出现在哪里？这是已经从27000-28000站上来了，也不过在一个礼拜之前而已。这是大约是7月7号，从7月7号到7月8号，已经从28000攀升到30000了。你有没有看到，从30000这个趋势还会继续往上吗？现在英国的日确诊率也已经来到42000多，这个最新态势，两个医师帮我们做解析。回到叶元之，你觉得柯文哲是不是应该跟侯友宜好好的学一学？你怎么样来看柯文哲所做的承诺？6月16号曾经说，我即使没有防疫，我也有办法让台北市清零。那你怎么看？我们刚刚看影片，6月16号柯文哲讲说，就算没有打疫苗啦，他也可以让台北市清零。他后面又补了一句，他说，但是现在比较麻烦的是同岛一命啦，好，就算台北清零之后，如果其他县市有案例的话呢，也是会影响台北。我想要跟柯文哲讲啊，其实现在大家比较担心的是台北市啊，应该是台北市如果没有清零的话，怕它影响到新北，所以现在全台湾都在盯着台北市看。那我先讲一个哈，就是针对疫调部分，柯文哲昨天讲一句话，我看得非常的好笑。他说，为什么现在台北市迟迟无法清零呢？因为18%的确诊者啊，都找不到感染源。那平均一天有2个确诊者是找不到感染源，所以他说现在做疫调呢，可能是必须要跟电信业者合作，透过电信业来找到这些确诊者的足迹。听起来很厉害哇，柯文哲有一个重大的发现啊，不愧是157的智商啊，才能够想到这个方法。但是我听起来我就觉得很像有一个人啊讲说原来现在可以用打火机啊，都以为还要钻木取火。我跟柯文哲讲，我们新北市6月就在这样做了，好不好？而且这个新闻都报得很大。7月初的时候，就一堆新闻报道说侯友宜怎么做疫调，就是透过警力。那透过警力有什么差别？各位知道，确诊者有的是在生病，有的是不想害朋友。所以如果说你单纯用卫生所去做疫调，你只能打电话问嘛。那他有时候爱讲不讲的啊，是生病不舒服啊，讲的不清楚啊，或者是他觉得有一些行程想要保留，不想被人家发现，不想让他朋友曝光。所以其实你单纯用电话问是问不出来的。我曾经就有一次就听一个警察在做疫调，刚好听到，他就打电话给一个确诊者说：“你某某，你那一天在干嘛？”他说：“没有，我在家。”可是我们现在看到你的那个电信资料，你在花莲啊，你不在家啊，你跟谁去啊？你到底去干嘛？就是你必须要有一些警察办案的资料来佐证，去把他的足迹真正精算出来。这是新北在6月底的时候就这样做。你们为什么不通知柯文哲呢？没有，我以为他有看新闻啊。因为新闻都有报过，那我在节目上也都有讲过，这不是一个新发现啊。所以昨天柯文哲像发现新大陆一样讲出这件事情，我就觉得非常夸张啊。然后再来就是新北市除了卫生单位去问，那警力去调查之外，还有结合民政系统，就是区长啊、里长啊、邻居啊，你可以到大家去看看啊。他说他在家，你可以问问邻居他有没有在啊，或里长知不知道，或者是他房子有没有出租给别人啊，这一户住几个人啊，有些人是甚至于他有房子出租他都不愿意讲哦，那会不会影响到房客？所以我觉得柯文哲真的是很好笑了，这个是属于疫调部分。那另外筛检的部分呢，我觉得柯文哲以前就给人家一个印象就是习筛如金，好像叫他多做 PCR 可能会花比较多钱那种感觉。那昨天那个淮南市场本来一度啊，就是大家都以为说，淮南市场不是前天有传出一个确诊者嘛，有两个，然后有两户，然后有12个人确诊，所以就是说淮南市场要全部的全筛，结果昨天就有摊商爆料，就说又要取消全筛，要改成9宫格式的筛检。结果后来今天的做法应该是针对3个热区。就是呢，这个渔产啊、瘦肉，瘦是野兽的瘦，还有自治会，就是3个热区去做筛检。那为什么
昨天会有摊商出来爆料说全筛取消，就是柯文哲一直给人家一个印象就不愿意筛，所以摊商会觉得很紧张，就是说你有确诊者，你为什么不全筛呢？全筛大家混来混去的，全筛才能够找到隐形的传播链啊、嗯。那这也是新北市的做法吗？我先听听看。连线给苗博雅之前呢，我先给你听听看。昨天国民党的桃园市议员黄进平在我们节目当中，事实上他揭露一个讯息，原来柯文哲对于上海复兴的辉瑞 BNT 也是有兴趣的。你记不记得我们曾经告诉你啊？闽盛集团，国民党透过了闽盛集团，包括他的创办人，包括他的少东，跟上海的医药集团有一些连结之后，希望透过这样的关系，成功可以购买辉瑞 BNT。这里头呢，有闽盛集团的创办人是前国民党桃园市党部主委，而他的少东接班人又是民众党的桃园市党部的主委，非常有意思，有国民党又有民众党的。结果黄进平昨天揭露一个柯文哲原来真的对上海复兴的辉瑞 BNT 他也是有兴趣的，来听听这个大现场，立刻连线给苗博雅。我今天要讲的是给大家看一个微信，是这次微信是什么？这个是柯文哲不是一直否认没有跟上海复兴接触吗？这个上面看到没有？杨，这个是一个杨，就不知道拍不拍不知道杨参事哦，他的名字是杨庆辉，袁方斌是谁？我先给大家看哦。到这边又讲到什么台北市啊，什么三方协议啊，要买多少剂量，跟中央提出申请，所以不是只有南投、云林、台东、花莲，台北市也想买，台北市一直不敢去谈这个话题哦。然后后来你看到没有？这上面微信的这个对话是三方协议，台北市以中央这个向中央政府提出申请，然后你们要多少量？这个是袁方斌，袁方斌是谁？他是上海复兴的总经理，董事总经理杨庆辉。我刚刚说是谁？台北市政府参事兼大陆小组的执行秘书。哦，这个是谁？袁方斌，上海复兴药的董事总经理。我告诉各位，其实台北市私底下也运作了一段时间，柯P也想要透过盛虹医药跟上海复兴买 BNT。当然可能怕国内压力太大，还有政治氛围太复杂又不对，所以赶快又退出又抽腿。我只用简单的两三张微信对话的解读，反走过必留下痕迹，台北市也想做，柯P也想做什么的，就算我刚映照了蓝绿之间的一些尔虞我诈、攻防批评或怎么样互相监督，都还不如民众党。我觉得柯P在台面下更恐怖。来连线给苗博雅，起心动念要买辉瑞 BNT 并非不好，但是我们发现台北市现在最大的问题是可能会绑住台湾，因为你的疫调、你的疫情一直无法控制。来，苗博雅怎么看？我觉得事实上现在在疫情发展到现在，我们可以看到一件很清楚的事情，是真的不要再搞疫苗之乱。因为呢，现在在看所有的疫苗，包括我们采购跟到货的情况，所有的数字摊开排起来的话，其实我们一直到八月底之前哦，我们已经走出了缺疫苗的困境，反而是要来开始拼打疫苗的速度啦。那所以其实在这个时候，如果说还要有一些地方政府啊，继续要去炒作说啊，地方政府要自己去采购 BNT， 我认为这都是政治口水大过于防疫考量。为什么我会说是政治口水呢？因为有很大的一个关键是，其实各级的地方政府他根本也没有这样子的预算，也没有这样的资格啊，以这个政府的身份哈来去跟药厂接洽。那刚刚前面静平这个在画面里面啊，黄庆平议员提到了这个所谓的台北市政府里面的大陆事务小组哈，其实它也是属于一个。类似一种好像是为了举办上海跟台北的双城论坛而存在的这样子一个组织。那过去呢，其实在媒体上面大家也可以去查，看到很多的报道，就是这个大陆事务小组里面甚至有非常多是来自比如说像是旺中集团等等的非常亲中的团体的成员在其中。那所以其实如果说透过这条线哦去跟上海呢做一些联络的话，我想这反而是呢自己羊入虎口啊，要走入对方的政治陷阱之中。那现在大家的关心的是台北市所有的确诊的数字什么时候可以降下来，尤其是这两天我们看得到新北市的确诊数字降下来已经相当有成效了，但是台北市呢却仍然还是有这个不明感染源的存在，那大家都在等这件事情
却反过头来，如果说要去炒作说啊，大家一起地方政府去采购 BNT， 其实都非常多余。因为台北市的疫苗接种计划，我们大型接种站其实才刚上线，已经落后给其他县市了。嗯，那这个时候应该是你大型接种站上线的时候，你就是全心全意来拼打疫苗。哦，不要再去做炒作说什么缺疫苗的这种政治口水。以现在来讲，更重要的是要告诉我们的民众，哦，不要再挑品牌，哦，不要说对 BNT 情有独钟，对，坚持一定要等到郭董疫苗来，或者是说还要叫地方政府去买，哦，这些呢都是会让我们台湾的疫苗接种计划呢可能进度会稍微慢一点。所以其实大家应该放下这种在政治上面斗争的心态，全心全意把我们手边有的疫苗好好的把它打好打满。是，来，身为台北市议员，你们难道都无法监督台北市政府做好一个基本的精准疫调吗？动辄公布停车场九个小时，动辄公布今天有三天在某一个地方呢长达每天有十几个小时。你看从 IKEA 从 Costco 这两个确诊案例，我说它不是空降呢，要不从天降，它总是怕咯骑奥特曼、开车、坐公车，而且坐捷运，你总是告诉我他的足迹嘛？可是他都不是这样做民调。然后永利市场搞了半天，已经封摊封了好多天，一个确诊，特别是政府这样的一个状况，不让人家担心吗？台湾的防疫当下一直都存在一个特殊的氛围，就是防疫造反派吗？那我请教 Thank you 我们画面当中所看到三批的疫苗陆陆续续抵达台湾呢，A Z。跟莫德纳加起来188万，包括了从一点不到两点钟抵达台湾，就是 A Z 的部分呢。这三批日本捐赠97万，我们自购了 A Z 疫苗56万，包括了莫德纳35万，180万剂。今天三批专机陆陆续续从不同的地方已经抵达到台湾，这是现在透过了子母框我们看到了最新的画面。当然包括了今天另外一个3+1的专机是美国的，这个是 C146的专机，早上9:30抵达了松山机场。防疫的当下里头一直出现防疫造反犯，你怎么样看柯文哲的防疫呢？我认为啦，人也是较正常的较好啦，是讲哦，政治人物，我想大家人拢真期待。2014年开始，包括立陶辉啦、台北市长啦，新的政党拢好，咱上届起码希望就是讲，你新的政治人物出来，做一寡民众较想要看的代志。因为咱过去也先讲两大党，啊，毋是你对就伊对，啊，用不到后壁，大家对政治无兴趣。柯文哲即道，我认为上届大的问题就是伊真骄傲。伊真骄傲的情况呢，伊就工作侪敢若伊上敖，伊拢有法度处理的即个状态。但进一步你来了解讲，啊，你一开始伊讲啊，我一个月清零，啊，讲啥物啊，我出即马。大规模无需要意调，伊拢甲话讲到足死、足绝对，拢像咧敢若伊对别个人讲白痴，全台湾医生就伊上敖。我你若有这个自信，我感觉嘛袂歹。但问题我真正互你做，真正做落的时阵，你陆陆续续看到伊有足侪缺点，啊，伊着伊无愿意先认错哦。我认为上大的问题就是讲伊真骄傲讲的情况。我相信现场足侪医生甲公卫专家，大家拢知影讲疫情的过程，伊是一个人有一个人的做法。五个人确诊有五个人确诊的做法，500人有500人的做法，但是伊安尼念伊安尼啊，念伊搁安尼，最后会变作啥？最后是变作是讲伊欢喜欢乐，啊，大家人唔知影到底你真正要创啥。我之前我和咱团队讨论过，你要医调，你一开始就做专心，全部拢甲做医调，做到后来无人甲你嫌，做到你的表比中央较好，大家拢有印象嘛。去年疫情大爆发的时阵，大家看 CDC， 大家伫遐夜摆啊，你讲这个人当时去对，这个人哦，这件代志，船啊顶悬有几个兄弟，这个人去食牛排，去家乐福，哦啊，这个时阵你着看到有哪知影党有哪有迄个双重标准呢？迄个时阵国民党台北一个女性的市员，伊着讲啊，什么公布民调啦，啥那记者有我无啦，啥那这个有公布，这个无公布，你啊看这一年，伊是台北市员，伊拢点住住，就是讲。这其实拢是政治嘴烂嘛。如果你认为疫情真正做疫调真重要，那你伫遐坚持做，一开始就做，啊，这自然无人会甲你嫌。如果你认为你得用框列，得用大量筛检，得爱得什么全台北市普筛，你得往迄个方向去行。但事实上，
咱今仔日伫中央有113席的立法委员，全国各地选出来，包括部分区，你本来事事行行，伫 CDC 的部分，人就检讨到，这是中央的指导原则嘛。像我自去年的时阵就开始要求疫苗地图、冷链系统啊，这个注射须知啊，但无多今年汹汹爆发的时阵，所有代志客做伙，啊，大家就感觉讲啊，这无做好，遐无做好。但事实上有足侪物件拢爱半当一当前靠来准备，靠有法度。咱即马住伫每一支社。敢毋是咱旧年的时阵就落定，啊无敢有法度像西门那边买泡面，讲摕钱入去买的都有。所以这个物件将来都毋是咱无认真做。但作为一个台北市的首长，尤其是全国领主的焦点，伊明明知影，伊即马要取得的，就是遐无讲道理的这个选票，伊想要去行迄个所谓小蓝的路。但我爱讲吼，如果你讲的是事实，你讲的是对的，你讲的是正确的这个数字啊，甲状况。我相信你伫的人，尤其你过去是医生，遐个人会支持你。但因为伊要食某一个政党的票，啊，你这个物件吼，这食久啊，有个人讲，我有时讲讲你遐歹物件食久啊，有哪会去用基因改造过人变歹人啊？你为着要食迄群人的票，啊，你就开始讲迄群人爱听的话，但迄种话，迄都毋是人会讲的话嘛。你明明知影，伊自头反起反落，伊讲到即摆，最后连家己个医生个朋友，伊拢无愿意听伊，包括伫台北个妇产科啊，一挂迄个特权个状况，伊迄个毋是咱其他个行政地嘛。所以我建议是安尼，郭先生，不管伊对2024年有企图，或者是伊2024年个时阵，大家人怎样也较支持度过即个疫情，是伊行政地路要长要远个上好个方式。像我家己身躯嘛有足侪事件，但对我来讲，我着足认真咧做啊。民众要予咱机会，咱着足拍拼做。啊，若无予咱机会，咱嘛袂去妄讲五年、十年以后要创啥。但你足明显看到伊即马所有个动作，包括黄金平爆料个部分，包括伊要铺路，包括伊各地要用主委，包括伊用伊个即个立委个即个干部一工工咧调中央，啊，佮分七粒，啊，佮讲一寡有个袂。包括什么大数据的，伊嘛明明讲什么啊，唐凤不如一个工程师，你哪不爱叫柯文哲开灯，哪不爱叫郭台铭煮 iPhone， 伊咧讲的迄条拢唔是新政敌人期待的代志嘛，所以民众拢会看，有诶时阵一分一天五天看袂清楚，一个月看袂清楚，但你甲时间又长，三个月一冬，你就会发现讲过去才咧做的代志，真真正正有人是为着顾疫情，有人是为着顾政治，我想这要靠民众的智慧甲目睭来判断。请教两位医师哈，我们来看一下现在的最新情势哈。第一张图呢，这18岁以上的预约哈，在第三轮的部分，到目前为止呢，意愿登记已经来到了732万人了哈。那从这个符合预约资格的，看起来第一轮有110万。好，那我们看到施打的时间，当然明天就要登场了哈。这里头有包括在第二类、第九类跟第十类也都要登场。但是目前为止，的确看出来第三轮登记完成732万当中呢，要打 AZ 的2.3116万，好9585，2.31。那打莫德纳的只打希望只打莫德纳的56.34，有412万。两个都 OK 的。也有41.35，有302万哈。来，你怎么看这个态势啊？在选择的过程当中，未来因为莫德纳在最近告一个段落，未来即将都要打 AZ 的这三周要去施打的人，有没有特别注意什么现象？我们先从这个议题开始探，再慢慢看印尼跟南韩，尤其在南韩它解封之后，突然之间又进入了第四波了，而且要烧到8、9月，南韩是不是给台湾非常重要的启示录哈。第二个议题，我们再看一下国际议题。来，怎么样看 AZ 在台湾要去施打，民众要注意什么事？哦 ，OK， 好，谢谢主持人。我们来看一下啊，因为未来三周可能开始会施打的是 AZ 疫苗哈。那我们先来看一下，帮大家稍微复习一下哈，可能哪些？如果你自己本身是属于这三大类的问题，你可能考虑要使用一些药物，可能要稍微停止，包括你正在使用一些免疫抑制剂、骨质疏松症的患者正在接受当中，以及癌症治疗的当中的病患，你可能要跟你的医师好好谈，因为这里面非常的碎哈，就有时候药物要剂量要减，有的话是要停7天，有的像如果是做移植手术，可能要停到3个月之久哈，所以可能要跟你的医师好好讨论一下。那另外有两个状况之下，建议这些病患你们不要施打 AZ 疫苗。第一个大概就是你曾经有过血栓，并且合并过一些血小板功能低下的一个问题。第二个话，你可能有使用 heparin 就是肝素，并且有
血小板低下这样子的状况，可能你要跟你医师稍微讨论一下，是不是应该要放弃这一轮的施打哈。然后接下来我们可能要看一下，就是说台湾的 CDC 还建议有一个状况之下，你可能建议要暂时缓打，就是你最近两周之内曾经施打过其他的疫苗哦，疫苗。其实国外这个当中是有一些争议，但是台湾 CDC 是建议应该要相疫苗相而施打必须要相隔14天。然后接下来回答主持人刚刚的问题，就是说有其他的国家的疫情的爆发，尤其是亚洲的国家，我们来看一下台湾，我们已经躲过了第一波的 Delta 病毒，看起来是应该是躲过了哈。那我们来看一下韩国、印尼其他国家，其实并没有。躲过这样子的疫情，所以像韩国的部分，他们一天1000多例的一个新增案例，其实有60%以上，大概都是 Delta 病毒。我们先来看一下它的，世界在亚洲国家，在台湾附近的亚洲国家地区哈，施打疫苗的状况。台湾地方在位置在这里哈，就是这个线。我们看这种疫苗施打率，其实有个重要的地方是要看我们的斜率，斜率陡就表示你施打的速度快哈。台湾是这样，很有可能是这几个国家，包括越南、菲律宾、泰国、印尼，或者是香港、日本这当中，我们可能是斜率最陡的一个。那其他的话，香港也打得很快，日本最近也打得很快。但是我们发现有一个图形很奇怪，到这边突然就平了，这个地方就是韩国，韩国在6月20几号的时候开始，他们出现了一个疫苗，青黄不接的一个状况。然后原本应该要开放接种，到7月12号，突然他们的系统衔接又有问题，疫苗来了又没有办法施打，所以韩国在爆发疫情的越来越严重状况之下，他们没有办法很有效的能够衔接，连预防针施打也出了问题，所以韩国真的是状况很不好。这不禁让我想到，其实台湾虽然目前疫苗状况足够，但是未来会不会也一样有民众弃打 AZ 不打 AZ？所以会导致于类似这样子没有施，就变成没有施打的状况。这个状况很有可能会变跟韩国会非常像。那我们大家知道哈，预防针施打你要2剂才会有很好的保护力。那我几个礼拜之前前圣寇主持人的节目，我讲过，关于英国他们的研究，阿法变种病毒跟 Delta 变种病毒的比较当中，虽然说你打了2剂之后。Delta 病毒保护力会稍微降一点，但是它只有降一点点而已。但是如果只有打一剂的状况之下，是完全没有保护力。那所以我会希望大家不要选择这样子的疫苗的施打，有疫苗就赶快去打。身为高端受试者的主持人，你自己也感受到台湾出现一个非常特殊的现象，专门诋毁国产疫苗，专门要唱衰台湾的防疫吗？你真的也有这种感觉吗？谢医师，你自己觉得呢？我觉得这个一个发展中的科学，这个一个进行研究中的疫苗，我觉得都欢迎大家来做讨论。那我觉得有越多人关心，也代表说这个事情的确是重要，而且非常值得去做。但是如果是要以抱着恶意诋毁，我觉得就可能造成的后续的伤害其实是很大的哈。是。那我想这两天的确我们也看到说有些不晓得。他们的资讯来源是哪里，就是取得一些内部机密的资料，然后可能 又只用了其中的一些断章取义的方式， 以相当这个恶意的方式去做错误的解读。那不过我想这部分当然我们可以看到高端公司他们自己也做了相关的因应，我想是高端他们自己该做的事。那以这个我们临床试验主持人来说，我们11个医学中心其实我们更在意的是，我们好像也从其中的一些资料看到我们受试者的资料好像各自好像也被做部分的揭露，这个对我们临床试验单位是比较担心的事情。那不晓得这个爆料者他们的这个资料来源是什么，到底我们的受试者是不是连个案都有，不晓得他们到底是掌握到什么样的，透过什么样的途径然后来掌握到这些资料，或者是他们到底掌握到什么程度，是这个蛮令人担心的。对，所以我想这个应该也要了解一下。对，是，所以这个我想透过法律途径来了解一下。这个已经泄露了国防以外机密罪，这是泄密罪。泄密罪。连线给破光老师，破光老师怎么看美国行政专机在今天抵达台湾，而且停留了半个小时当中所谓的特殊任务？来，破光老师你怎么看？美国派出专机突然降落
台北的松山机场，以专机的方式递交包裹，说是递交给美国驻台湾办事处，但是极有可能这个重要的包裹也是由美国驻台湾办事处转交给台湾政府。所以我相信这样的专人专机递交重要的外交包裹的方式，可能会越来越频繁的出现。而且对于美国来说，这些专机也极可能就是军机，就跟前段时间美国的大型军用运输机搭乘了3名参议员和疫苗去到台湾一样，是同样的道理。这是台海的局势的最新演绎，那就是随着中共对台湾的极限挑衅和极限威胁，美国和盟国越来越展示了坚决保卫台湾的决心。不仅是日本，西方七强还有北约都表态了，把台海的安全和稳定纳入他们的共同宣言，显示了共同捍卫台湾主权和民主的决心。所以在这个时候，我想这样的事情会越来越多，就是军机或者专人专机运送重要的东西去台湾。因为既然是专人专机运送一些包裹去台湾的话，那非同寻常，绝对不是普通的邮件，也不是普通的外交邮件，也不是普通的物品，有可能就涉及到高度的机密、高度机密的文件，或者是高度机密的用品。说美国派出专人专机以快闪的方式在松山机场提交，可以彰显了几个含义。一个彰显的含义是美台关系的提升和美台的协防是巩固的协防的关系。另一个就是避开中共耳目。非常谢谢破文老师。来，这个赵宇晨老师看到什么？我昨天说过，共产党是一个最务实的现实主义政党。简单来讲呢，在他心目中呢，永远都有一个统战温度计。当你有政治行情的时候呢，他奉你为座上宾；当你的人气溃散的时候呢，虽不至于把你冰起来，但是给你的规格呢，基本上往下降。第二个，他现实在哪里呢？买卖绝对不会只做单线领导，一定会有双保险跟三保险。所以说呢，台湾的这个疫苗的风向，不论是之前的中国疫苗跟 BNT 走不下去的时候呢，他总是会另聘他境。柯文哲跟前上海市台办主任李文辉，还有副主任呢李晓东关系很好。李文辉升官了，现在是海协会的副会长嘛，接任新的呢市台办主任钟小敏呢，基本上也给柯文哲呢许多多的引荐。引荐什么人呢？也就是黄进平议员所说的敏盛医院负责人，这个呢的公子啊叫做杨鸿仁。所以我们要说的第一个结论是啊，柯文哲在疫苗外交的部分呢，有他的角色。非常谢谢各位哈，连续2天的确诊破1600例，这是在南韩的状况。南韩第4波的大爆发 ，Delta 病毒占了69.8%，这个人数非常非常高。美国的疫情大反弹，新确诊大幅增加97%，死亡者99%，通通是没有打疫苗。台湾要面临的是覆盖率要去冲高，但是呢，各地方的县市政府大家真的要加油了。非常谢谢各位持续锁定。新台湾加油，我们再会。